小吴，我现在已经慢慢的找到了我的乐趣，找到了快乐，找到了人生存在的意义。小吴，你能送我一首歌吗？你唱一首特别符合你此时此刻心情的歌。好呀，来了。夏天很热，所以夏天的恋爱叫热恋。什么？小吴，我想送给你，把这花送给你，要不要？小吴，你吃饭了吗？小吴，我今天晚餐的时候，我给你调一个这个料，超棒。小吴，你能别轻易哭吗？你一哭的话，晚上怎么睡觉啊？汉堡包。小吴。什么？我娶你。